RSV 就是呼吸道融合病毒的简称。那这个病毒来讲的话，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常见的呼吸道病毒。那它来讲的话呢，它容易攻击两类的人，一个是小朋友，一个是老人家，或者是有慢性疾病的人。那它的症状呢是以呼吸道为主。那譬如说在小朋友来讲的话呢，它可能会容易造成所谓的急性支气管炎，会容易让小朋友的细支气管发炎。那发炎的结果会产生很多的分泌物，那分泌物的结果就会挡住了呼吸道，所以孩子就会想要努力咳嗽把它排掉，可是排不掉呢就会很喘，所以有时候你会看到那个小朋友会喘得蛮厉害。那这个 RSV 这个呼吸道融合病毒来讲的话，在特别小的孩子尤其严重，所以我们看到1岁以下的孩子特别危险。那如果说这个孩子又有一些像什么心脏病的问题啦、肺部的问题啦，那这些孩子就蛮麻烦的，而且蛮危险的。那甚至于这些小朋友，你得了这个RSV 之后，将来统计数字告诉我们，他将来变成气喘啊，这些机会也比其他的孩子来得高，所以这个是大家要尽量要小心避免的。可是他要避免真的是蛮困难的啦啊！所以我们现在来讲的话呢，如果孩子有呼吸道的感染，你除了现在大家在注意的是像流感呐、新冠呐、RSV 这个呼吸道融合病毒，你也是要注意。那当然还有其他很多别的病毒。那如果说这个孩子有这一些呼吸道感染症状，我们其实最重要的是要看看这个感染多严重。所以我说要注意什么？第一个最重要还是注意孩子的活力怎么样啊？那第二个就是注意他会不会很喘啊？那这个时候呢，如果有活力变差，譬如说那个孩子就是病恹恹的，或者是根本就吃不好，吸奶很困难、很喘，那这个时候你应该就要赶快就医，避免孩子恶化到更严重。那就医的时候，就是要让医生知道孩子他现在这一段时间他什么时候开始发烧，他的食欲怎么样，他的呼吸状况怎么样，然后医生就会给他做听诊来评估一下他的严重度。那有必要的时候，甚至于要给他氧气啦，或者要甚至于打点滴补充他所需要的水分。所以我想这个是一个大家要注意的。那当然也别忘了，孩子间很容易互相传染啊，所以有的时候可能哥哥姐姐也得了，或许就像一般的感冒，可是小一点的弟弟妹妹说不定就会变得很严重。所以我们现在也是告诉大家说，如果家里有小朋友已经有这些感染，你要尽量把他们隔开，虽然非常困难完全挡住，但是能够尽量避免还是尽量避免。那当然我们也别忘了不要去害别的小朋友，像我们现在很多小朋友可能很小就去托婴了，那你如果您的孩子生病，拜托不要去啊，不然的话您可能会影响到其他的小朋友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大家互相帮忙，我想这样子是比较安全应该做的事。